我的兄弟啊，毋通做人做师傅，因为晓得咱爱是有搁较重的判断。原来咱伫真侪事上拢有过失，若有人伫话语顶无有过失，伊就是完全人，也会当勒住家己的全身。咱若将宝环放伫马喙内，叫伊顺服，就会当调动伊的全身。看船只虽然真大，搁比大风吹逼，只用小小的舵，就随着掌舵的意思转动。安尼指头伫百体内也是上细，却会当讲大话，看上细的火会点着上大的树林。指头就是火，伫咱百体中，指头是一个罪恶的世界，会污秽全身，也会甲生命的轮仔点起来，并且对地壳内点着地。各类的走兽、飞禽、昆虫、水族，本来拢可以制服的，也已经被人制服了。唯独指头无有人会当制服，是不可止息的恶物，满了害死人的毒气。咱用指头清爽迄为主为白的，搁用指头咒詛迄个照着上帝形象被造的人。清爽甲咒诅对一个喙内出来，我的兄弟啊，这是不应当的。泉源对一个眼内会发出甜苦两款的水吗？我的兄弟啊，无花果树会当生柑仔吗？葡萄树会当结无花果吗？咸水内也袂当发出甜水来。恁中间谁是有智慧、有见识的呢？伊就当伫智慧的温柔顶显出伊的善行来。恁的心内若怀着苦毒的嫉妒甲纷争，就不可自夸，也不可讲白贼话，抵挡真道。安尼智慧毋是对顶头来的，乃是属地的、属情欲的、属规模的。伫好处有嫉妒纷争，就伫好处有扰乱甲逐样的歹事。唯独为顶头来的智慧，先是清洁，后是和平、温良、柔顺，满有怜悯，多结善果，无有偏见，无有假冒，并且互人和平的，是用和平所栽种的义果。